诗篇第155天。每日亲近神，唯喜爱耶和华的律法，昼夜思想，这人便为有福。祝福你，每日亲近神，神赐给智慧、平安和喜乐。这圣经能使你因信基督耶稣有得救的智慧。祝福你，每日亲近神，讨神的喜悦。诗篇119篇145节到152节，我要遵守你的法度。耶和华，我一心呼吁你，求你应允我，我必谨守你的律例。我向你呼吁，求你救我，我要遵守你的法度。我趁天未亮呼求，我仰望了你的言语。我趁夜惊未患将眼睁开，为要思想你的话语。求你照你的慈爱听我的声音，耶和华，求你照你的典章将我救活。追求奸恶的人临近了，他们远离你的律法。耶和华，你与我相近，你一切的命令尽都真实。我因学你的法度，久已知道是你永远立定的。在第145至146节，诗人不断地向神发出呼吁。呼吁是一种呐喊，表明诗人心中对神的迫切及渴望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你内心的呐喊是什么呢？诗人向神呐喊说，我要遵守你的法度。一方面，诗人向神表明心中的渴望，另一方面，他十分清楚人要遵守神的法度十分需要他的帮助。诗人深刻明白，遵守神的法度会面临重重挑战，如同他在第150节提到，追求奸恶的人临近了。当我们渴望遵守神的法度，却会发现别人逼迫我们，或是许多的恶事前来引诱，以致我们陷入软弱，无法遵守神的法度。每当我们遇到这样的情况，要和诗人一样向神呼求，我向你呼吁，求你救我，我要遵守你的法度。感谢主，当我们迫切地将真实的生命光景带到神的面前，他就必定帮助我们。另外，我们看见诗人不仅认真呼求神，他也很认真追求神。在第147至148节，他如此写道，我趁天未亮呼求，我仰望了你的言语。我趁夜更未换将眼睁开，我要思想你的话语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神必帮助那些渴慕及主动追求他的人，因此让我们认真安排灵修的时间，并且能够早起读经。在第151节，诗人这样祷告，耶和华啊，你与我相近，我们越靠近神，就越能远离罪恶。在第149、151、152节，我们看见诗人认真追求神，是因为他明白神话语的好处及重要。神的话不仅能把人救活，而且尽都真实。世上的情欲尽都虚空，唯有神的话语是真实可靠的。感谢主，他的话永远立定。主啊，我要遵行你的法度，因为你的法度尽都真实，永远立定。求你帮助我渴慕你的话，
并且认真遵行，直到见你面的那一天。奉主的名求，阿们。导读神的话，诗篇119篇152节，我因学你的法度，久已知道是你永远立定的。阿们。是的，万军之耶和华，你是昔在、今在、永在的父神。阿们。主耶稣，谢谢你，从创造天地以来，你就是永远立定的。哈利路亚。是的，主啊，你是永远立定的。主啊，在你没有难成的事。主啊，求你帮助我们，让我们可以在你的法度当中，我们可以站立得住。是的，我能够站立得住，就是因着你的法度。我离了你，我什么都不能做。我感谢神，求你继续带领我，引领我前面的道路。我愿一生来跟随你。主啊，我思想我所行的道路，就转步归向你的法度。主耶稣，你来引导我前面的道路。是的，是的，耶稣啊，我要在你的里面，因着我有你的话语，主，我也可以站立得稳。谢谢你，因为你的话语使我可以刚强壮胆，永不害怕。赞美你。是的，主，我们赞美你，因为你的话是有能力的，因为你的话是我们所渴慕的。主啊，帮助我们每一天学习你的律例典章，使我们看见你的真实，使我们看见你的信实，使我们知道你永远立定的。我们将同心合一的祷告，是奉耶稣的名，阿们。耶和华，你的话安定在天，直到永远。愿神祝福我们。